本期讲解一个阿里国际站运营系列课程，涵盖精准引流、直通车与全站推广实战的这个 SOP 课程，搭配 AR 效率工具包与高阶增长玩法啊。还在为流量多询盘少、数据看不懂、推广烧钱没效果发愁啊。这一讲阿里国际站运营系列专门为破解运营难题而来，课程提供数据驱动全流程运营体系，涵盖精准引流、直通车和全站推广的实战教程。无论是新手构架框架、自身运营突破瓶颈，还有老板搭建可复制的流程，都是可以获得行动指南，实现询盘与订单的持续增长，让阿里国际站成为外贸业务的稳定发动机。这是课程的目录包括这个基础板块内容、基础内容外贸直通车推广篇外贸这个全站推广篇等等都有详细的讲解。这下载之后的整套课程里面都有这个详细的视频课程，每一个板块都有详细的视频课程，而且讲的非常好，全都是非常完善的如果想要整套课程的话，大家可以打开视频说明区的这个网址，然后搜索文章标题的关键词，比如说这个阿里国际站或者是阿里国际站运营，就可以直接下载本套教程了。